来了。嗯。3、2、1。你看，我说什么来着？我说什么来着？我从来不干没有把握的事情。哎呀，怎么样？我这鼻子是不是比狗的鼻子灵啊？是。他高低都是出来迎接我，而且出来之后他见到太奶奶了，马上过年了。你看，东瞅西看，他心想：哎呀妈呀，这是谁呀？我怎么感觉他这黑眼圈儿？朋友们，那狗又回去了啊！咱们再次挑战，第二次能不能把它叫出来？啊，开始。来了。啊！来了。绕过去了，他绕过去了。在哪呢？我看不见了，他看见我看不见了。哟。哎呦我去，朋友们，他是能看到我，我看不到他了，这玩意儿，是我逗狗还是狗逗我呢？这玩意儿怎么的？朋友们，咱们再来一次啊！完事我把这个头套再戴上，看他什么反应。来了。带完了。拿下来。小样儿。小样，你戴个狗套的，我都不认识你了。撤吧。